IC 梦想家。欢迎收看 IC 梦想家，我是蓝萱。那么今天呢，就要特别邀请到呢这个非常老牌到现在依旧屹立不摇的新兴王子呢，到我们的现场来好好聊一聊。尤其是哦，我偶尔呢上节目，在电台会碰到他。他的生命转折其实坦白讲还蛮特别的啊，所以呢今天同时之间也来分享一下，所以我们欢迎呢星星王子。是，大家好，大家好，我是星王子，蓝萱你好。我想真的是一夜白，我就是昏迷十天起来之后看到头发都，哎，我头发怎么变这样？就整个是就是。所以是昏迷十天呐、啊？对，昏迷十天。哎，你那个病真的很奇怪，那个叫做肾上腺是个细胞瘤，那个"个"是一个金字旁，一个个别的"个"，这个感觉好像是一个什么重金属，这个重金属，对不对？是个细胞瘤，为什么讲是个？是因为你知道，在生物学界，就是他们就会用盐不同细胞用不同的金属来染色，但是刚好是个这个金属可以让它染色，所以就要叫是个细胞，因为代表它会吃把个吃进去的意思嘛，是个就吃进去，所以它就变可以染色，所以这个细胞就特别谈到用是个细胞来那这个细胞是在身体，它是出现在肾上腺10%，它这个肿瘤有一个很奇怪的名称，叫10%例外的肿瘤。10%例外的肿瘤，因为在国外的文献当中报告，因为这个是很多这个医学院必考，因为它太特别了。就很多，我大概记得几个啦，有些可能想不清楚，就原谅我哈。我们毕竟不是医生哈，对，我们要解释一下，因为我听医生讲，好讲给我们听的哈。那是科批解释的，对，科批负责找。因为他是你的医生嘛，他是我的其中一个主治医生，对。然后呢，他就讲，他说这个病呢，他说很特别，是因为有10%的例外在女生身上出现。所以90%都是在男生身上 ，OK。然后90%的都是10%的例外是在白种人身上，哦、OK。其他都是有90%都有些人，对，有些人种，尤其是非裔人种最多90%。非裔。然后呢，10%不在肾上腺，在膀胱啊，在腹腔里面膀胱啊、胰脏啊出现，所以90%都在肾上腺，所以这叫10%例外的肿瘤。OK， 就还有那么多是90%、90%、90%那样子的，10%例外的恶性，所以90%都是良性，它非常奇特的一个病。那你是良性还是恶性？我是良性的。其实这个病很奇特，因为你知道，在2008年的时候，才有一个新的那个全世界医学界才有一个新的病的一个分系，叫做肿瘤内分泌肿瘤系。内分泌肿瘤这个科系哈、它另外分出来一个状况。那内分泌肿瘤这件事情，他们用斑马来代替，就你觉得斑马是不是马？斑马不是马，但是你听到马蹄声，你以为是斑马。所以内分泌肿瘤最大的问题，比如说贾伯斯是胰脏癌，它是内分泌肿瘤。对，内分泌肿瘤最大的问题是它的发病的状况不会在肿瘤上面，它会是身体其他部位。所以我明明是肾上腺的肿瘤，但是反映在心脏。因为他的肾上腺嘛，那肾上腺他的那个肿瘤一长大之后，刺激它会刺激肾上腺素，刺激肾上腺素之后呢，肾上腺素在我们在突然间看到老虎抱过来的时候，我们要对拔腿狂奔，要狂奔，那个肾上腺素就分泌嘛，分泌就让心脏可能整个所有的肌转，身体所有的肌转都要运作到逃命的状况，所以你所有的机能完全是在那个用通过肾上腺素来控制。没错，你听过很多那种，比方说你心爱的钢琴跳过去，哎，对对对，你要找我，你可以抱着它可以跑出去，扛着钢琴跑出去的都有。对，好，那可是在我没有要这些状况的时候，肾上腺素一直在分泌的时候，它就会让心脏过度。工作最近才重新看了一本书，这本书其实写得很棒，叫做《千面英雄》，他就是那个Joseph Campbell 他写的这本书，他1949年就写好了，乔治卢卡斯他说如果没有这本书，他写不出这个星际大战，然后这本书里面提到很多东西，就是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成为自己的英雄，但是我们必须要先经历过英雄必须要经历过的挫折，对，跟折难，你们算不到的东西，什么东西是属于算不到的？自由意志，对，每一个人都一定有自由意志，所以其实很多同学回头来讲说，过去的命理会忽略掉你的自由意志，因为过去的朝代历朝历代，你的命是老天爷的，你的命是老天爷是谁？就是龙子的，龙子就皇帝的，我们没有命，所以你看过去人只有运这个事情啊，你说你的运真好，好运啊什么的，真的那种闲着天命来的人啊，那真的太少了啦，那可能就是当皇帝去了嘛，那所以你看我们过去的我们的文化当中没有自己的命，
都是我的命是老天爷的命，是这样的说法、哦、所以其实都要靠后天的运。那可是问题为什么这样讲？因为现阶段的角度，我们在讲命理的时候，我们会建议大家知命，要先知道自己的我的本事在什么地方，对、嗯嗯嗯，我能力在什么地方，我们再行运嘛。嗯，行运就是自由意志。我告诉你，你的命格是这样的时候，你可不可以改变？可以，当然可以改变。嗯，我认为每一个人都有机会改变自己的未来啊。嗯，你只是你不知道你要怎么改，或从哪里改而已、嗯。对啊，对。那有些时候只是空间环境，所以你只是换个空间可能就好了。你只是不知道你要不要换空间，那对我来说要解释是这件事情而已。那自由就是自由意志嘛、嗯，所以自由意志其实是我们来说算不出来的，原因是因为每一个人可以当下决定不同的看法。其实有些时候人必须要经历过，任何人都一样，你只要经历过一个自我的挫折，嗯，其实才会重新看到自己的不能，嗯，你看到自己不能之后，才知道自己要怎么去把不能排除掉，变成能，嗯。2022年扩展的时候，你可以看见和平家已经变得不一样了，病毒变得不一样了，我们的整个环境行为已经开始慢慢改变了。为什么？它朝向一个重新要准备 reset， 重新要重新关掉某些东西，开结束某些东西，哎，它其他东西要准备开始运作的时候，那2023年是一个刚好回到我们占星学当中的最开始的一个星座，叫白羊座。回到这个星座的时候，它有开，本来就有初始的意思，开始的意思。哦，就等于是说我经过之前的 reset 掉之后，就是要rebooting 嘛，我要重新开机嘛。所以2023年已经到了一个重新再开始，正式开始了。是，这个开机一定会把过去，比如说我写一个程式写不好，这个 program 写的有问题，那我就发现有问题了，赶快修正。修正完之后呢 ，reset。哦，那 reboot， 然后重新开机。那重新开机之后呢，就会找新程式跑嘛。Okay. 他找跑新程式的时候，哎，这个所以未来的12年就是一个新的程式在跑了， uh-huh. 所以状况就很不一样。所以我很看好明年， uh-huh. 很看好明年。OK， 所以听见2021有点像是2021跟2023中间一个过渡的桥段，正准备。你知道，我们准备一定要让到我们发现问题，我们才能修正嘛。嗯、uh-huh. 所以2021是 bug。很多 bug 在那边。对。那我们2022开始修正 bug。嗯哼。修正 bug 之后呢，2023就是。我们来旅步嘛，重开机嘛、啊，因为水瓶座对我们来说，在占星学来说，他谈到是未来的科技，哦、啊，他有新的突破， okay, 所以这20年一定是要重新做新的突破。嗯，对不起，他这个新的突破一定会先从我们的不能来解决问题、嗯。我们的不能就是我们被一个病毒打败了，嗯、那这个打败是全世界型的，打败之后呢，可是我们科技能做什么？嗯，哎，可是科技在这几年做了很多不同的事情。比如说我们在线上教学，嗯哼，好，然后居家办公，水瓶座本身、嗯、它就是 party 概念，所以我们是一个同好会，水瓶座是 party 概念，对，我们是同好会嘛、嗯，那 party 就是大家有一个一致的想法来共同进行的意思嘛，嗯不是我个人，我一个人在家里玩搞 party 没有意思嘛，嗯，开了那吃了那么多放了那么多零食没有意义嘛，嗯，一定要找朋友来嘛，那这些食物一定是这些朋友都喜欢的，我们才能开 party 嘛，嗯，好，嗯，所以 party 本来就是一个大家同好的概念，嗯、所以未来这个20年在做很多事情的布局。第一个，水瓶座强调是自由，嗯，人权跟自由、嗯嗯。那人权跟自由的时候，变成你的自由，我的自由，它是各自的自由的看法。那这个包含我们刚才谈到自由意志、嗯。那可是这个自由是不能伤害你的自由，嗯，不能限制别人的自由，嗯嗯。好，如果大家都要自由，我就会碰撞，对，就变成大家要反过来更加互相尊重。到了这个2023的时候，当木星进到白羊座重新开始的运作的时候，它的运行速度很快，它上半年就跑完了，下半年就进到金牛了，所以很快立竿见影。到了下半年，很多事情在上半年做了改变之后，下半年的成绩就马上出现了。啊，这样子吗？所以明年运气状况很奇特。是2023年是这样，如果你只要有耕耘，就很快有收获，是这个。所以就变成2023的运发展时间点、机会来的也都非常快。嗯，好，所以火象星座朋友，比如白羊座啦、狮子座啦、跟适合座，哦，明年运就很好，因为前半年木星一下进到白羊座，太好了，我是狮子座，狮子不是这样，我讲狮子座更闷，狮子座闷2年，真的吗？2021跟2022整个是被动的不得了，就很多事情根本没办法去掌控。啊、那白羊座呢还好，白羊座只有去年稍微闷一点的、嗯，但是今年的状况，去年就2022的无奈跟无力哈、哦，到今年2023之后，那整体的状态来说，哎，开始有很多新的机会到来。嗯，火象星座有一个好处，只要新的机会来，他不会放过。嗯，我一看，哎，这个对我是好的，为什么要放过？嗯，好，你说水象星座还会想说啊害羞，可是我想火象星座绝对不会，白羊、狮子跟射手马上就立即，哎，你看，哎，火象有什么？就是白羊、狮子跟射手，还有射手。对对对，射手不是风
没有，不要，千万不要这样讲他们，他们只是比较直，比较先射箭再画靶而已。OK， 他也是火象星座，对，火象星座。但射手座是这样，射手座这一年也不太，2022年不太顺心，2023年其实是有很多桃花的，而且很多舞台。可以看到、okay. 那狮子座呢是有很好的贵人运会出来、但是问题来了哦，狮子座其实不太想要寻求别人的协助，我向别人求助我是不是太弱了？好，会有这个想法啦，妄自尊大的那种。没有 我会觉得今年狮子座想，如果跟别人 合作或者跟别人一块做什么事情，我可以得到更多的学习跟成绩、我何乐不为、而且我跟别人却做这个事情，成绩也很容易马上互相就会得到证明自己的能力嘛，对，我跟别人合作，别人看到我的能力嘛，那为什么不透过这个来让互相都能够了解大家的能力呢？所以要放低身段，放下 ego， 放下面子， 对不对？对，而且前两年够闷了，今年有机会赶快做啊，赶快变了哈。所以火象星座这一年很好，而且我们刚刚谈到，因为下半年立竿见影，马上成绩就出现了，所以你就要思考的事情不再是说今天这个事情做下去，然后呢你会不会这个有太多风险要担忧什么的？就是利弊得失的分析不要太多，先别管，你就先做再说。OK， 不能做，它自然就不能做了。不能做，你不要管它，就做新的事情就好了。有太多新的事情要来啊。OK， 所以火象星座好的不得了、啊。哇，好，那其他的星座呢？土象星座哈、土象星座就是金牛啊、处女座啊、跟摩羯座。土象星座今年呢，其实是在蓄势待发，尤其在上半年。那如果是比较前面生的，比如说可能这个前年头星座前面的，好，比如说像四月底金牛座四月底生的，然后呢那个处女座八月底生的，摩羯座十二月底生的，这个时候到了下半年整个运就起来了，也就起来了、但是如果比较后面生的，比如说五月中以后的哈，或者说那个五月，不要五月中，但五月上旬之后哈，五月上旬就是五月十号左右的往后面的，或者是九月十号以后的，或者是一月十号以后的，这些时候生的人，就对不起，他的运在新的这一年有很多时候要蹲低。蹲低就是做好预备啦。预备是什么意思？就是你其实回头讲哈，土象星座一直都懂得资源在什么地方。那我们如果可以重新整理资源，我把资源整理好了，我也知道我能做什么嘛。所以我有资源呢，我有本事，我不用担心运不好，我就默默的把我该做的事情做好，我还是有成绩。所以土象星座朋友呢，就是不要慌乱，你只要不慌乱，不要被情绪干扰跟影响的情况下。你知道自己本身在什么地方，执行好这些事情，默默的，别人都不会照管你啦，因为别人在做别的事情呢，你就默默的三碗公都吃完了。这听起来也很好啊，是好的。所以土象星座，可是问题是土象星座会，因为我们在讲运势的时候，一定会讲到个性上的东西，因为每一个人个性不同，碰到的时运状况不同，他能够解决跟面对的方法会不太相同嘛。所以土象星座朋友很容易害怕，是因为大环境看起来不顺，你都听到别人说不好，其实不对。事实上，你本身过去所做的东西还很好，都是累积，把这些事情累积起来的东西，只是可以转化。所以其他就是学着转化而已。那也透过这个机会重新看到自己本事，没什么不对。不够，重来学嘛。好，就可以改变了嘛。因为到了2023年下半年，尤其越接近年底的时候，到了2024，运就整个又翻上来。哇、OK， 所以它这本来就要蓄势待发，这样子，所以也不是坏事。这样不是坏事。那水象呢？水象星座哈，来，我们最后还有一个风象啦，还有个风象，没关系，您听到水象，我们继续来讲水象哈。水象呢，比如说它就是巨蟹座、天蝎座跟双鱼座嘛。那水象星座呢，其实在新的这一年啊，2022他们是不错的一年，不错的一年。不错，也要他们能够好好把握啦，因为水象星座是不太会把握的，有时候就表现上很谦让，其实是胆小啦，好，不太敢去做。那所以如果你够勇敢，在2022做了蛮多东西的，做了很多事情的，这些事情的成绩啊，会在2023看到。所以2023的目的对水象星座而言，是很多事情在做延续，开花结果，对，在做延续哈。我明白你为什么把风向放到后面，因为风向可以聊一些有趣的东西。对对，是这样的。对，是、但是我们先把水象讲完哈，就水象在这个新的一年来看，比如巨蟹座来说，在新的一年它转到了一个不能有情绪的时候，所以它必须要调整一下。不能有情绪什么意思？因为水象星座的巨蟹座太容易有把情绪表现在外头，感受到，尤其是外在很多情绪的状况，它照单全收又反映出去。可是在新的这一年啊，你不能有这些情绪，你所有事情必须要按照你的立场。你是这个立场，是这个位置做这个事情。你是总经理，你帮那个柜台小姐收什么
收什么快递啊，你不用，这不是你该做的事情。嗯，对不对？就是这个不同的位置有不同的状况，照顾好你的位置就可以了，把情绪拿掉。好，那天蝎座其实还不错，只是忙，就是很忙。天蝎座喜欢忙，因为忙他才知道说，哎，我在做的东西啊，别人也不知道我怎么做，我做的成绩是我自己要的，把这个事情默默的把这个成绩做到，他很开心。那双鱼座更明显，双鱼座在这个时候就是把整合自己的能力，把最好的东西整理出来，是你最会的，把它做好就行了。嗯，好，所以土象水象星座来说，整体来说，它的成绩是明显的被看到的。嗯，但是要记住很多事情也是一样，先注意到最有成绩的事情先做。好，所以你的专注就变成把情绪拿掉嘛，你就只有专注在把事情完成这个角度就可以了。嗯嗯，不过水象我觉得要拿掉情绪很难很难，所以我在讲说这是个性上，但是我必须提醒你，因为这是最你这最需要被提醒的地方。对啊，如果真的做到了，现在也很好，就现在都很好，好吧？那最后就是风象，风象，风象，风象好，有双子座，啊，然后有天秤座，还有水瓶座，哈，风象这一年啊，其实变化万千，风象本来喜欢变。因为风捉摸不定嘛，对，它有空间嘛，对，啊，所以可以跑来跑去嘛，尤其啊，譬如双子座，双子座你看啊，因为去年的一年，2022年这一年啊，其实对他来说是有一些格局上的思维的，啊，我站在不同的格局上、不同的位置上面看事情。那如果过去努力还不错，其实双子座在2022年应该要升官。哦，这样子吗？应该要升官。是2022还是2023？2022应该要升官。好，那2023呢？这时候就是多认识不同人啊。因为2022啊，对于双子，我这样讲就是双子座2022，如果你还在那个表现吊儿郎当啦，表现起来不负责任的样子啊，看起来好像跟这个事情事不关己啊，哦，那你要得到累积，别人看到你不太牢靠，不会给你事情做。好，那如果你今天表现就很负责，好，你就被看到嘛，被看到，那你的成绩就会很明显被注意到。那被注意到的时候，人家就会想办法想要跟你合作嘛，对不对？跟你合作的时候，你这样多交朋友嘛。先听听聊聊嘛，如果跟我立场看法思维嘛，像 party 一样嘛，立场思维一样嘛，我们再试试看嘛。好，双子座在走这个格局嘛。OK， 那然后那个天秤座，天秤座在这一年呢，其实事实上2023年是要被动的。这个被动什么意思呢？你要看，要他的状况比较倾向于是观察所有环境的状况，找到可以跟我一起合作的人，那一起合作就变成什么事情我都可以去了解一下，去了解一下呢，我去试试看嘛，去搭配看看嘛。如果既然可以搭配，我就可以比较明白我在跟这个人合作的过程当中能不能够创造未来更好的成绩。嗯，但是合作之后带来的成绩哦。嗯哼，而且天秤座很有趣，是他回到自己本身的格局，所以这个时候天秤座会有一些生活上的慵懒会跑出来。哦，因为跑出来就变成看起来好像不着急，其实天秤座心里头着急的不得了，这样子吗？着急不得了。那所以天秤座在新的这一年啊，就是且战且走，看看好，比如说这个手上几个王牌，丢一个王牌试试看，看看别人反应怎么样。哎，大家反应还不错哦，我们再继续布局。所以你很多东西是在内心当中慢慢沉淀好的，开始布局去做这个事情，没有到不能做。所以但是很多事情是这样的，自己要独立完成不容易，所以你要找好人跟你一块合作。这样子。好，要找人合作。所以听起来风象星座如果比起其他来看，没有火象星座来的顺遂，在2023年。可是他们的格局符合他们要的格局。应该说我不一定要磨磨的机会，我有机会我可以自己找啊，而且可以透过合作来完成。 对不对？水瓶座就碰到这个问题。水瓶座什么问题呢？水瓶座事实上有些个性啊蛮臭皮臭皮的，可是水瓶座有一个好处的地方，它会转弯。所以就新的一年刚好要转弯，所以看到前面塞车了，换条路走啊，换条路走啊，因为你不会走不了。其实水瓶座够有能力，但也够臭屁嘛，所以我每一条路都可以试试看，我走了就知道我会不会走啦，我们又不会走啊。所以他们其实也做得不错，所以风向是在不是他不要争第一，好好的做，他还是有很好的格局，甚至可能会超越火象。火象虽然有很好的运气哦，那如果他不屑不想拿到这些东西，他也不见得会变得更好。风象星座也有机会超越火象。OK， 好，所以呢，2023年听起来蛮值得期待的。派对呢就是要人际关系，就是要合作。好，非常谢谢星星王子，谢谢。IC 梦想家由鸿海集团赞助播出。